好了，同学们，昨天发布了讲解 macOS Ventura 评测视频，其中有一个其实也是我个人非常感兴趣的，就是一个手机镜头能够实现人物视频通话，同时能够拍摄桌面那个功能。本来我以为那个功能还没有正式上线，后来有同学通知我，原来这个功能已经可以实现了。所以今天视频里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实现啊。我现在使用的是我的 MacBook Air。它的前置镜头来给我进行视频，然后呢，我把一个 iPhone 13 Pro 放在了这个位置，视频这个窗口选择摄像头选择 iPhone 13 Pro， 然后我们来说说发布会上介绍的这个功能怎么打开。首先大家注意，选择控制中心有一个人像视频效果，在最下方就出现了这个功能，叫做 Desk View， 甚至还没有一个中文名。如果我这个时候点击它，大家注意，现在这个 Desk View 就打开了，然后我把它拿到旁边来，角度也不太对，对不对？这个就拍到肚子，拍到肚子这个位置了。所以通常情况下呢，我会把它往上提，你可以把它往下压，倾斜，比如说我现在倾斜这太低了，倾斜到30度左右吧。这个时候，首先注意我左边拍摄我人像这部分，它并没有因为手机是向下拍摄的，人物这个位置角度就发生改变，能看到吗？然后我们实际现在来操作，打一个 FaceTime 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啊。现在我在视频通话的时候，对方是看不到我的桌面的。然后比如说我现在要把我的桌面分享给对方，我选择 Share Play， 选择窗口。然后选择右侧这个窗口，现在在这台 iPhone 上就能够看到我共享的这个桌面和我自己两个镜头了。在这种情况下，左边实现了，左边是我，右边是桌面。首先左边它是可以实现背景是虚化的还是清晰的，然后在控制中心中，它可以选择你是否要使用这个摄影室灯光。我给大家看一下，使用这个功能的时候，背景会变暗，看到了吗？然后你的脸会变亮，看出这个差别了吧？我们现在打开，然后它还支持人物居中。比如说我现在稍微向左移，看到了吗？这是使用 iPhone 的超广角镜头来对我实现人物居中。我现在手里的是2020款的 MacBook Air， 就是它本身是不具备人像居中的，但是因为现在它打通了这个 iPhone 和 Mac， 所以它也具备了人像居中功能。现在这台 iPhone 已经几乎是45度倾斜于这个桌面了。但是你看我的这个人像模式，没有那种非常夸张的说从顶部往下拍的感觉，对不对？当然眼神没有办法完全做到，就如果我看屏幕的话，那就是向下看，它没有办法完全看到上方。现在在右侧呢，它可以进行缩放，比如说我卡到这个位置，正好卡到桌子边缘，然后我稍微调整一下这个角度，对齐一下超广角镜头。看我遮挡住这个超广角的下半部分，那么我桌面的部分会被遮挡。如果我遮挡住这个超广角的上半部分，那么我人像的部分会被遮挡。苹果把 iPhone 13 Pro 的一个超广角镜头通过上下区分成了2个取景范围，其中上半部分取景范围呢，拍我，从而保证即使这个手机是倾斜的，但是拍我依然能处于一个比较正式的效果。下半部分的那个超广角镜头呢，则用来拍摄桌面，从而实现虽然说没有真正的俯视，但是能通过算法模拟出一个近似于俯视的效果。现在因为还是 beta 版本嘛，还是比较卡顿的。对于这个 Desk View 的状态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手会有一点点拉伸，就是它越远离镜头边缘，这个画面呢会变得越长。这个功能适合哪部分用户呢？你跟你的同事，你们俩在视频会议的过程中，你需要给他展示一些桌面上的信息，比如说我把这个游戏机放在这儿，这个他需要看，哎，你看这个按键。设计怎么样？你看这个按摇杆设计怎么样？还有一点呢，就是可能家里有老人，然后你要指导老人去进行一些操作，他可能有一些电脑上的或者手机或者平板上他不会的，你就把你的这个设备拿出来给他做一个参考。我自己测试了一下，这个功能不适合产品开箱。比如说我拿一个 HomePod 的产品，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超广角的算法合成，上下有一定的这个空间感，在这个超广角镜头下。就没有办法做到像我们视觉上看到的这种透视关系，就是它的透视关系是有点问题的。所以我建议，如果你想使用这个Desk View 这种桌面模式，最好是使用这种平面的一张纸啊，或者是一个本子啊。如果把 iPad 屏幕放在这儿，然后你跟你父亲或者跟母亲说这个功能你需要先点开这个设置然后在这个设置中你怎么样，其实就能够分享到你桌面的这个手势是如何操作的。然后如果我们把这个画面
放大大概是这样。然后如果我们把视野放大，最广大概是这个效果。以上呢就是对于昨天视频的一个补完。现在我看这个功能完成度已经很高了，但是还需要更多的使用场景加入进来。另外，关于 macOS Ventura，我昨天已经发了详细的评测视频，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看一看。我是周文泽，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